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有趣又矛盾的现象：为什么欧洲人酷爱面包，但糖尿病发生率却很低？想象一下欧洲的日常生活，面包的香气几乎无所不在。清晨，阳光洒进厨房，欧洲人从烤箱里拿出刚出炉的面包，扑鼻的麦香为一天揭开序幕，配上一杯热咖啡，成就活力满满的早餐。到了中午，三明治或法国长棍夹着丰富的馅料，成为上班族方便又饱足的午餐选择。午后慵懒的茶歇时光，餐桌上也少不了面包的踪影，涂点果酱或抹上起司都是绝佳搭配。可以说，欧洲人堪称碳水爱好者，对面包的喜爱近乎痴迷。其实，面包在欧洲有着悠久的历史与文化底蕴，许多欧洲谚语都提到面包的重要。比如面包就是生命这样的说法，逐渐面包被视为维持生计与生活的根本。从法国的长棍面包、意大利的恰巴塔到德国的黑麦酸面包，各地都有自己引以为豪的面包品种和百年老店。对欧洲人而言，买面包、烤面包是每日生活的仪式之一，难怪他们对面包如此热忱，视其为不可或缺的主食。然而，令人疑惑的是，欧洲人如此钟情于面包这样的碳水化合物，他们的糖尿病发病率却远远低于许多亚洲国家，这听起来完全违背直觉。难道面包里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神奇奥秘，还是我们亚洲人的饮食方式出了问题？为什么欧洲人尽情享受面包之余依然能保持健康，而亚洲人稍微多吃一点碳水，血糖就像脱缰的野马般狂飙？如果你也对这些问题感到好奇，那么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深入探讨这背后隐藏的原因。现代医疗统计显示，亚洲地区糖尿病的流行率正快速攀升。例如，在中国，每10个成年人中就约有1人罹患糖尿病，而在一些西欧国家，这个比例可能不到1成。这形成强烈的对比，也引发了许多讨论。亚洲人传统饮食其实并不以甜食为主，但随着生活方式改变，糖尿病却成为一种普遍现象。反之，欧洲人餐餐不离面包等主食，糖尿病率却相对较低。看起来，问题并不只是吃糖多少，而是怎么吃，吃什么。世界卫生组织也将亚洲定位为糖尿病流行的震央之一，提醒各国重视饮食和生活方式的调整，以免糖尿病成为难以收拾的公共健康海啸。首先，我们要先破解一个常见的迷思。很多人以为糖尿病就是吃糖太多导致的，然而事实上，糖尿病的根源在于胰岛素阻抗。简单说，就是身体对胰岛素的敏感度降低了。胰岛素本来是调节血糖的小能手，它能把血液中的葡萄糖运送到细胞中供能量使用，但一旦出现胰岛素阻抗，胰岛素的作用就大打折扣，血液中的葡萄糖无法顺利被细胞利用，就会积聚在血液中，引发一连串健康问题。所以，糖尿病的关键并不只是吃了多少糖，更取决于身体如何处理这些糖。换而言之，只要我们能提高胰岛素的效率，减轻身体对糖的负荷，即使摄入相同分量的碳水，血糖的表现也会截然不同。而欧洲人糖尿病率较低，正是因为他们无形中采用了许多让身体巧妙处理糖分的方法。那么，欧洲人大量食用面包，却能保持较低的糖尿病发病率，这背后或许与以下几个关键因素息息相关。那么第一个原因就藏在面包本身。一、面包种类大不同，粗粮面包稳血糖。在探讨面包与血糖的关系时，我们不能一竿子打翻一船人，把所有面包都当成洪水猛兽。面包的种类五花八门，不同种类对血糖的影响可说是天壤之别。欧洲人日常吃的面包多以全麦面包、黑麦面包以及酸种发酵的传统面包为主。这类面包就像血糖的稳定器，升糖指数 GI 值普遍较低。以全麦面包为例，它所使用的面粉保留了小麦的麸皮和胚芽，富含膳食纤维和各种营养。当我们吃下全麦或杂粮面包时，里头丰富的膳食纤维宛如肠道中的小卫士，能延缓面包在胃肠道的消化速度，使碳水化合物被逐渐分解成葡萄糖进入血液。如此一来，血糖上升的过程就像缓缓爬坡，而不会突然冲上一座陡峭的高峰。
相较之下，许多亚洲国家常见的精致白面包则大不相同。这类白面包经过精细加工，去除了小麦中大部分的麸皮和胚芽，只剩下单纯的淀粉。因此，白面包进入人体后，消化吸收极快，血糖磅礴搭乘火箭般急速飙升，如云霄飞车般又快又刺激，对血糖的稳定非常不利。此外，欧洲传统面包独特的发酵工艺也功不可没。以酸种发酵面包为例，在漫长的发酵过程中，酵母与乳酸菌等微生物会产生各种有机酸，这些有机酸就像一个个小小调节器，会与面包中的淀粉分子亲密接触，减缓淀粉被消化酶分解的速度，进一步降低餐后血糖的上升幅度。试想，吃了酸种发酵的面包后，体内血糖不会像洪水猛兽般瞬间暴冲，而是细水长流般的缓缓上升，给予胰岛素充裕的时间来发挥作用。反观我们亚洲许多市售面包，为了追求松软的口感与制作效率，往往采用快速发酵工艺，还可能添加大量糖分和各种食品添加物。这种制作方式下的面包，营养成分大打折扣，升糖速度却更快更剧烈。长期下来，经常食用这类精致面包，无疑等于在我们体内埋下血糖失控的定时炸弹，对代谢健康非常不利。具体来说，精致白面包的升糖指数往往高达70到80，而全麦面包的 GI 值大约在50到60之间。传统黑麦或酸种面包则更低，可能只有40多到50出头。这意味着同样重量的面包，白面包会让血糖上升得又快又高，而全麦或黑麦面包则要温和得多。值得一提的是，欧洲许多国家都有食用粗粮面包的悠久传统，比如德国人喜爱的黑麦面包，北欧常见的裸麦面包，它们颜色深，口感扎实，富含谷物的天然香气和纤维，吃上1-2片就很有饱足感，对血糖影响也较小。相形之下，亚洲地区由于主食历来以米饭为主，面包传入时间较晚，大众接触的面包多半是现代工业化生产的精白面包或各式甜面包，像奶油面包、菠萝包、甜甜圈等等，里头不仅用的是精致白面粉，还加了大量糖和油脂，口感松软香甜，但这种美味背后隐藏着巨大的血糖负担。2. 饮食搭配更均衡，面包不单打独斗，吃对面包还不够，怎么吃也很关键。欧洲人的饮食习惯在搭配食物方面可谓登峰造极，他们的餐盘上，面包从来不是孤零零的主角，而是与丰富的蛋白质、健康脂肪和膳食纤维一同出场，组成营养均衡的梦幻组合。例如在法国街头的咖啡馆，常常可以看到这样的画面，顾客点一份简单却精致的餐点，一片全麦面包，均匀地涂上一层绵密香浓的酪梨、牛油果泥，再铺上几片油亮诱人的烟熏鲑鱼，旁边配着一小盘色彩缤纷的新鲜沙拉。一口咬下，麦香、酪梨的浓醇、鲑鱼的鲜美和蔬菜的爽脆在口中交织，滋味丰富又满足。从健康角度来看，这样的搭配堪称绝妙。蛋白质和脂肪就像2个小助手，在胃肠道中帮助减缓面包的消化速度，延缓碳水化合物分解成葡萄糖的过程，让血糖上升更为平稳。换句话说，同样是一块面包，如果单独吃下肚，可能血糖升得快又高，但配上丰富的蛋白质，如鱼肉、鸡蛋和健康脂肪，如酪梨、橄榄油、坚果等，就相当于给碳水装上了减速带，让它慢慢释放能量，不会对血糖造成猛击。相比之下，不少亚洲地区的饮食搭配就显得失衡得多。典型的一餐可能是一大碗细白的白米饭，配上几样重油重糖烹调的菜肴，再加上一杯甜滋滋的含糖饮料，这样的组合，碳水化合物含量严重超标，几乎是直接给血糖办了一场狂欢派对。血糖飙升自然是意料之中的事，而且我们亚洲饮食中越来越多精致加工的食品，街头巷尾琳琅满目的甜点蛋糕、手摇含糖饮料，再加上许多忙碌的上班族习惯以速食、外卖来解决3餐，导致摄入了大量超加工食物。这些高度加工的食品不但营养密度低，还往往隐藏着高油、高糖、高盐，一旦吃得多，
很容易引发慢性发炎反应，等于在体内埋下了一颗颗炎症炸弹，加剧胰岛素抵抗，让糖尿病风险节节攀升。值得注意的是，精白米的升糖指数同样很高，一碗白米饭对血糖的影响并不比同量的白面包少多少。如果主食大量是白饭或白面条，再加上含糖饮料和甜酱，对血糖的冲击可想而知。反观欧洲人，他们对食材的原型非常重视，在他们的市场里摆满了新鲜欲滴的蔬菜、水果，满含油脂光泽的橄榄和坚果，新鲜屠宰的肉类和海鲜等等。他们倾向于购买天然、新鲜的食材回家自行烹调，尽量避免过度加工的食品。这种饮食风格让他们摄取到丰富的膳食纤维、抗氧化物质和健康油脂，有助于维持血糖稳定和心血管健康。值得一提的是，举世闻名的地中海饮食正是欧洲均衡饮食的代表。地中海沿岸国家的传统餐桌上满是粗谷全麦、时令蔬果、坚果豆类、新鲜海鲜和橄榄油，而红肉和精制糖仅占很小一部分。世界卫生组织将地中海型饮食视为健康饮食的典范之一，因为长期遵循这种模式的人群不仅肥胖率较低，罹患第二型糖尿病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也明显降低。像意大利、西班牙这类地中海国家的人，虽然同样爱吃面包面食，但由于他们习惯用橄榄油、海鲜、豆类和蔬菜来搭配，饮食充满了不饱和脂肪和抗氧化物质，其居民的平均寿命和健康指标在全球都名列前茅。可见均衡、多元、少加工的饮食结构对代谢健康有多么重要。此外，欧洲人在用餐分量和饮食习惯上也比较讲究适度，他们很少暴饮暴食，通常吃到刚刚好饱便停止进食。餐厅的单人分量也较为节制，不会给出超大量的食物，而且他们喝的饮料大多是白水、矿泉水、无糖茶或适量的葡萄酒，很少像某些亚洲年轻人那样每餐配一大杯含糖饮料。试想，一杯500毫升的手摇奶茶可能含有30克以上的糖，等于7-8颗方糖的量。如果一餐饮用这样的饮料，无疑会让血糖负担大增。欧洲人避免了这类习惯，对血糖控制当然更有利。3. 生活方式与习惯动起来，血糖稳下来。然而，光靠饮食调整还不足以说明全部差异，生活方式也是决定性因素。欧洲人的生活方式也为他们的健康大大加分。在欧洲很多城市，随处可见人们步行的身影，饭后散步更是他们深入骨髓的习惯。你会看到，法国人喜欢晚饭后悠闲漫步在塞纳河畔，欣赏河水倒映的灯光和两岸古老的建筑。意大利人在傍晚时分则爱在广场上散步，一边消化一边与邻里聊天。西班牙人饭后也常走上街头，和家人朋友谈天说地。对他们来说，饭后走一走几乎是一种约定俗成的生活节奏。别小看这个简单的饭后散步习惯，它对血糖管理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当我们吃完饭，血液中的葡萄糖浓度开始升高，如果此时进行适当的运动，哪怕只是走路15分钟，都比一直坐着能显著降低餐后血糖峰值呢。我们的肌肉细胞就像一块块小海绵，会主动吸收血液中的葡萄糖，把它们转化成能量燃烧掉。这样一来，血糖在血液中停留的时间缩短了，胰岛素的负担也相对减轻许多。再看看作息习惯方面，欧洲人通常按照固定的时间用餐，很少暴饮暴食。他们即使爱吃高热量食物，像香浓的起司、醇厚的红酒、顺滑的巧克力等等，也多半会细嚼慢咽，享受美食的同时不至于摄入过量。而且许多欧洲国家的晚餐时间相对较早，通常在傍晚7-8点就吃完。这意味着在就寝之前，他们的身体有好几个小时来消化食物。想象一下，晚上8点用完晚餐，经过3-4个小时的消化，到了夜里，身体已经处理完大部分热量，肠胃可以轻松休息，不至于带着满腹未消化的食物入眠。反观有些亚洲地区，宵夜文化非常流行，夜深人静时，烧烤摊、小吃店前依然坐满了大快朵颐的人们，烤串、炒饭、甜饮热热闹闹的一直吃到凌晨。深夜，
本该休息的胃肠不得不加班工作，胰岛素系统也被迫反复应对持续升高的血糖。长此以往，身体的糖代谢节律被打乱，胰岛素敏感度下降，久而久之就为糖尿病埋下了伏笔。充足的睡眠也是容易被忽略的一环。欧洲许多国家的人相对早睡早起，能确保每晚7到8小时的睡眠，而我们有些地区的年轻人流行熬夜追剧、打游戏，睡眠严重不足。长期睡眠不足会扰乱代谢，增加饥饿感和对甜食的渴望，从而不利于血糖控制。因此，规律作息、好好睡觉，看似平常，却对健康影响深远。值得一提的是，欧洲人在日常生活中还有许多潜移默化的小习惯，有助于控制体重和血糖。比如，他们常常步行或骑自行车上下班，市区内很少开车代步，周末喜欢亲近自然，进行远足、园艺或运动等等。这些生活方式使得他们的总体活动量较高，不容易出现严重的超重或肥胖。而控制体重本身就是预防第2型糖尿病的重要一环。除此之外，欧洲人在生活节奏和心理压力方面也相对平衡。许多欧洲国家推崇劳逸结合的理念，人们下班后有充裕时间进行运动，陪伴家人和休闲娱乐。他们周末常会安排郊游、运动或社交活动，借此疏解工作压力。充足的休息和适当的放松有助于维持荷尔蒙平衡，减少因紧张焦虑导致的暴饮暴食或内分泌失调，对血糖控制是隐隐有利的因素。在用餐习惯上，欧洲人也普遍讲究细嚼慢咽，享受食物。慢节奏的进食方式能让大脑有时间接收到我饱了的信号，防止过度进食。研究显示，吃饭过快的人餐后血糖往往更高，因为他们倾向于吃下更多的食物。而欧洲家庭常常围坐餐桌边聊天边用餐，一顿饭吃上半小时甚至更久，这种模式反而更有助于餐后血糖平稳。另外，规律的3餐对血糖管理也很重要。欧洲人通常不会随意省略早餐或拖到很晚才吃饭，他们按时进餐，使身体代谢节奏稳定。不像某些亚洲上班族早上匆匆出门不吃早餐，导致午餐暴饿大吃特吃。这样的饮食不规律更容易引起血糖的大幅波动。养成按时吃饭的习惯，看似简单，却是维护血糖稳定的基础之一。是基因与长期适应，历史饮食塑造了差异。会不会是体质基因不同呢？除了后天的饮食和生活习惯，先天的基因差异以及长期适应能力，也可能是造就欧洲与亚洲糖尿病率差异的一环。欧洲人的饮食结构经历了数百年的面包主食传承，可以说他们的群体基因已在一定程度上适应了高碳水的饮食模式。他们的身体就像经过长期驯化的运动员，对面包这样的碳水来源驾轻就熟，胰岛素敏感性相对较高。打个比方，就好比一台汽车经过长时间的磨合调教，引擎可以非常高效的运转。反观许多亚洲地区，历史上有相当长的时间饮食，以蔬菜和粗粮为主，精制糖和高脂肪的摄取量较低。从基因演化角度看，某些亚洲族群对于突然而至的高糖、高脂饮食适应性较差。随着全球化发展，西式高热量饮食文化渐渐渗入亚洲，各种含糖饮料、甜点、快餐在年轻一代中风行起来。对于祖祖辈辈习惯了清淡饮食的亚洲人体质而言，这种转变来得又快又猛，就像让一辆原本只适合在乡间小路上行驶的小车，一下子开上了高速公路，全速奔驰起来，结果可想而知，车子负荷不起，机件过热受损。同样地，当我们的饮食环境突然充斥高糖高脂的食物，胰岛素系统疲于奔命，自然导致糖尿病发生率飙升。值得一提的是，有一种学说被称为节俭基因假说。这个假说认为，在人类演化史上经历过长期饥荒缺粮的族群，为了在恶劣环境中生存下来，基因逐渐演变得更擅长储存能量，也就是容易囤积脂肪。这些节俭基因在物资匮乏的年代是有利的，因为身体更有效率地利用每一份热量。但进入现代社会后，食物丰富，唾手可得，携带节俭基因的人反而更容易出现肥胖和代谢问题。亚洲许多地区过去几百年里频繁经历饥荒和战乱，
人们世世代代靠节俭度日，因而推测某些亚洲族群体内节俭基因的比例较高。当今天高油高糖的饮食文化突然袭来时，这些节俭基因反倒成了拖累，让我们比别人更容易发胖、血糖失控。另外，一些研究指出，亚洲人的体脂分布与欧洲人有所不同。亚洲人即使体重指数 BMI 不算高，腹部却往往容易堆积脂肪，也就是俗称的苹果型身材或中广身材。这种内脏脂肪过多的情况，即便总体重未达肥胖标准，也可能导致严重的胰岛素阻抗。反观某些欧洲人，虽然身材高大，但脂肪更多囤积在皮下，内脏脂肪较少，因此对胰岛素敏感性影响较小。简单说，亚洲人往往更容易出现隐性肥胖，看起来不胖，但肚子上的脂肪已超标。这也是糖尿病高发的一个隐藏危险因子。从流行病学统计来看，基因与环境的双重作用的确体现在了糖尿病率的差异上。据资料显示，德国、法国、意大利等西欧国家的糖尿病盛行率大约在总人口的 5% 到 8% 左右，而中国、印度等亚洲国家已经攀升到 10% 以上，部分地区甚至更高。尽管各国调查口径不同，这些数字只能做大略比较，但趋势很明显。当饮食生活方式日趋西化，高糖高脂摄入增加时，亚洲人的糖尿病问题暴露得更加严重。这或许正是因为我们缺乏长期适应高碳水高脂肪的基因基础，一旦生活环境迅速改变，身体就容易招架不住。最后不得不提体重管理的重要性。许多研究表明，体重超标是引发第二型糖尿病的最大风险因素之一。欧洲人虽然爱美食，但他们普遍更注重保持身材，他们的成人肥胖率平均水平低于例如美国等国家。归根结底，还是得益于他们饮食有节，运动有恒，没有让体重失控。相反，如果长期热量摄入过多，运动不足导致肥胖，即使基因再好，也难逃血糖出问题。不过话说回来，基因绝不是命运的判官，我们绝对不用因此气馁认命。基因虽然在糖尿病风险中扮演一定角色，但后天的努力更关键。即使基因使我们对高碳水饮食较不耐受，只要在生活中坚持健康的饮食原则，多吃全谷杂粮、优质蛋白和健康油脂，同时养成饭后活动的习惯，避免久坐，保持体重在理想范围，我们仍然可以大幅降低糖尿病的风险。反之，就算一个人天生体质再好，如果长期暴饮暴食、嗜甜不运动，体重超标，那糖尿病也会如影随形。把以上因素综合起来，我们就不难理解为何欧洲人能在吃大量面包的情况下，仍维持较低的糖尿病率了。简单总结就是，碳水选得对，饮食搭配妙，生活爱运动，身体适应好。当然，每个因素背后都十分复杂，但掌握了这些大方向，我们就能针对性地改善自身的习惯，来降低血糖失控的风险。综上所述，欧洲人爱吃面包却糖尿病少的秘密其实并不神秘，关键就在于他们吃对了，会动，懂节制，加上历史饮食演化带来的一点点优势，我们大可以借鉴他们的做法，调整自己的生活方式，来守护我们的血糖健康。说到这里，你可能会问，除了模仿欧洲人的习惯，我们还有没有其他办法对抗高血糖呢？答案是肯定的。大自然其实提供了很多降糖利器来帮助我们，其中有几种日常食物更是被誉为高血糖克星。只要我们能巧妙地把它们融入每日的饮食，轮流换着吃，让血糖往上飙升，就会变得比登天还难。究竟有哪些食物堪称高血糖的克星呢？当然有，以下我们精选出6种备受推崇的降糖好帮手，一一介绍给大家。提到对抗高血糖的食物，燕麦几乎总在榜上有名。燕麦是一种营养价值极高的全谷物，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优质蛋白质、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其中最值得一提的是燕麦所含的贝塔葡聚糖，这是一种可溶性膳食纤维。贝塔葡聚糖在我们肠道内会形成胶状物质，延缓食物的消化和葡萄糖的吸收速度，从而有效降低餐后血糖的上升幅度。
它还能在一定程度上改善胰岛素敏感性，减轻胰岛素阻抗的问题。除此之外，燕麦中还含有一类叫做皂素的植物化合物，也有助于降血糖和调节血脂。对于需要控制血糖的人而言，燕麦绝对是早餐桌上的明星食物。早上来一碗不加糖的燕麦粥或燕麦牛奶，都能带来持久的饱足感和稳定的能量来源。需要注意的是，选择燕麦产品时，最好挑选纯燕麦片或刚切燕麦等无添加糖、低加工的品项，避免市售添加太多糖分的即食燕麦包。简单的烹调才能保留燕麦的降糖精华。值得一提的是，不只是燕麦，其他全谷杂粮如大麦、荞麦、糙米等也都富含膳食纤维，具有类似的稳定血糖作用。只是相较之下，燕麦的贝塔葡聚糖含量特别高，因此降糖效果更为突出。很多营养师都建议糖尿病人可以用燕麦粥来部分替代传统的白米粥或面包当早餐，比如用燕麦片加热水或牛奶煮成浓稠的粥，再撒上一把坚果碎或亚麻籽，加几片水果增加风味，就是一道美味又友善血糖的早餐。不少糖友分享，自从把早餐换成燕麦粥，他们整个上午血糖都维持得比较平稳，再也不会出现以前吃白馒头或白粥后那种血糖陡升又很快饿的情况了。由此可见，小小的燕麦确实是控糖饮食中的强力助手。第二种降糖食物可能会让人有些意外，它就是我们再熟悉不过的洋葱。别看洋葱只是一种日常配菜或调味食材，它对血糖控制其实大有帮助。洋葱中含有一种含硫的化合物，能够刺激胰脏分泌更多胰岛素，从而帮助降低血糖。简单来说，洋葱就像是胰岛素的催化剂，让胰岛素更卖力的工作。此外，洋葱富含的抗氧化物质，尤其是类黄酮，如胡皮素等，也不容小觑。这些物质有助于减轻身体的氧化压力，保护胰岛贝塔细胞不受自由基损伤。要知道，胰岛贝塔细胞正是我们体内制造胰岛素的工厂，它们的健康直接关系到血糖调控能力。洋葱中的抗氧化成分相当于替这些细胞穿上了保护衣。对于想控制血糖的人来说，在日常饮食中巧妙加入洋葱是个不错的选择。无论是炒菜时放些洋葱增香，还是凉拌沙拉中加入生洋葱丝，亦或是熬煮汤品时放几片洋葱，都能在享受美味的同时默默获得稳定血糖的益处。有人戏称洋葱是个会让你流泪的朋友，切洋葱时我们常泪眼汪汪，但这位呛鼻的朋友却是在背后默默守护你健康的好伙伴。值得关注的是，洋葱的降糖效果在一些研究中已有体现。有实验显示，每天摄取半颗中等大小的洋葱，连续数周后，受试者的空腹血糖和胆固醇水准都有所下降。特别是紫皮洋葱所含的胡皮素等抗氧化物更丰富，保健效果可能更佳。不过需要注意，部分肠胃较敏感的人参吃洋葱可能会觉得刺激辣味，这种情况下可以选择将洋葱炒熟或炖煮后再食用。虽然有些活性成分会受热减少，但整体的降糖注意仍在。顺带一提，洋葱所属的葱蒜类家族成员，如大蒜、青葱等，也各自含有有益的含硫化合物，具有一定的降糖降脂作用。特别是大蒜，被认为能促进胰岛素分泌并降低胆固醇。在日常烹调中，不妨同时利用洋葱、大蒜等调味，不仅提升风味，也为健康加分。第三位出场的降糖明星是广受赞誉的植物胰岛素。苦瓜，苦瓜因其独特的降糖功效而闻名。在中医和民间疗法中，苦瓜早就被用来帮助降低血糖。现代营养学研究也发现，苦瓜中含有多种有益于降糖的活性成分，其中一种被称为苦瓜素的物质，可以促进胰岛素的分泌，同时提高身体细胞对葡萄糖的利用效率，从而达到降低血糖的效果。换句话说，苦瓜素在体内的某些作用机制和胰岛素有点类似，难怪苦瓜有植物界的胰岛素之称。苦瓜还含有一种多肽类物质，与胰岛素的结构有些相似。这种苦瓜多肽同样具有降血糖活性。此外，苦瓜里丰富的维生奇、维生素 E 和膳食纤维对提高免疫力、降低胆固醇也有帮助。
属于全方位对健康有益的蔬菜。当然，苦瓜最突出的特点就是一个苦字，许多人可能不太能接受它的苦味，但俗话说良药苦口，苦瓜的确是苦口却利于降糖的良药。建议可以尝试不同的烹调方式来减弱苦味，提升口感，比如切薄片加盐，稍微腌一下再清炒，或者和鸡蛋一起炒成苦瓜炒蛋这样的家常菜，都能让味道温和一些。也有人喜欢用苦瓜煲汤或榨汁饮用，不管哪种方式，适量持续的摄取苦瓜都有助于稳定血糖。当然需要提醒的是，苦瓜再好也毕竟只是辅助控制血糖的食物，并不能完全取代药物治疗，但将苦瓜融入每周的菜单中，长期坚持，对于预防和控制高血糖确实有正面作用。在中国传统医学里，苦瓜被归为清热解毒的食材，古人甚至用洁身苦口来形容它，能清理体内暑热，解渴除烦。古代对糖尿病的俗称是消渴症，许多古方就以苦瓜入药来治疗消渴，可见人们很早就注意到苦瓜的降糖效果。在印度等地，苦瓜同样被广泛用于草药疗法，甚至制成胶囊供糖尿病患者服用。不过，我们普通人其实没必要依赖保健品，直接在日常菜肴中多利用苦瓜即可。需要注意的是，苦瓜虽好，也不宜过量或盲目食用。由于其降血糖活性成分较强，如果与降糖药同时大量服用，可能导致血糖过低。而孕妇也被建议少吃苦瓜，因为其中一些成分可能引起子宫收缩。一般来说，每周吃上2-3次苦瓜菜肴，或每天少量食用一些，就足以发挥保健作用了。降血糖的不仅有食物，饮品中也有高手，其中绿茶就是值得推荐的天然降糖茶饮。绿茶因其丰富的抗氧化成分含多种保健功效而著称，其中对血糖有益的关键在于它含有大量的茶多酚。茶多酚是一大类生物活性物质，包括儿茶素、黄酮醇等，具有很强的抗氧化、抗发炎能力。对糖代谢而言，茶多酚能够帮助降低餐后血糖反应，并改善胰岛素的作用效率。有研究发现，经常喝绿茶的人，胰岛素敏感性往往较高，发生第二型糖尿病的风险也略低于不喝茶的人群。绿茶中的儿茶素等物质可以促进肌肉和其他组织更有效地利用血糖，减轻胰岛素的负担。此外，绿茶所含的咖啡因和茶碱有助于加快新陈代谢，适量摄取还可能有利于控制体重，间接益于血糖控制。对于不爱喝白开水又需要控制血糖的人来说，以无糖绿茶取代含糖饮料是明智之举。饭后来一杯温热的绿茶，不仅清爽解腻，还能在一定程度上抑制血糖上升，可谓一举两得。不过也要注意，绿茶虽好，也不宜过量或空腹狂饮。一般每天2到3杯绿茶足矣，空腹饮用则可能刺激胃部，敏感的人最好随餐或饭后饮用。总之，把绿茶作为日常饮品，不仅怡情养性，更能潜移默化地帮助我们稳定血糖。如果觉得绿茶略有苦涩，可以适当加入几朵菊花或一片柠檬调味，提神的同时也更顺口。另外值得一提的是，其他茶类如乌龙茶、红茶也含有茶多酚和一些抗氧化物，只不过在发酵过程中部分儿茶素被氧化掉，所以抗氧化和降糖的效果相对绿茶稍弱。但每天喝点乌龙茶、普洱茶等，对稳定饭后血糖依然有帮助。相比之下，咖啡对血糖的影响比较复杂。黑咖啡不加糖乃本身热量低，有研究显示，习惯每天喝咖啡的人群，糖尿病风险也略低。但咖啡因会短暂提高压力荷尔蒙，可能使血糖在饮用后一时升高。因此，如果是血糖控制很差的人，滥喝浓咖啡反而可能引起波动。相对而言，绿茶温和得多，不会带来明显副作用。所以在选择日常饮品时，绿茶或其他清淡的茶饮无疑是极佳的控糖搭档。很多人在控制饮食时，对坚果是又爱又怕。爱的是坚果香脆可口，营养丰富，怕的是它们热量不低。然而，适量食用坚果对于控制血糖和体重其实大有裨益。杏仁、核桃、腰果、花生等各类坚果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不饱和脂肪酸、优质植物蛋白以及镁、钾、维生素 E 等多种微量营养素，可谓小体积里藏着大能量。
坚果对血糖的好处，首先在于纤维和健康，油脂含量高。纤维和脂肪在胃里消化速度慢，吃一把坚果能增加饱足感，并且减缓其他食物中碳水化合物的吸收速度。比如饭前或当作点心吃少量坚果，可以防止我们正餐时暴饮暴食，又让随后进食的碳水消化得更慢，不至于引起饭后血糖剧烈波动。其次，坚果中的不饱和脂肪酸和植固醇有助于改善脂肪代谢和细胞膜功能，长期看有利于提升胰岛素敏感性。有研究显示，经常吃适量坚果的人群，第二型糖尿病的发病风险相对较低，心血管健康状况也更好。特别是核桃和杏仁，富含 Omega-3 等有益脂肪酸和抗氧化物质，对于代谢健康尤为有益。不过需要强调的是，适量二字非常重要。由于坚果热量高，每天摄取一小把，约1盎司20到30克的坚果就足够了。可以把坚果当作2餐之间的加餐，或加入早餐燕麦粥、优格里，增添口感和营养。尽量选择原味或轻度烘焙的坚果，而非果糖衣或厚盐的加工坚果，才能真正发挥其健康功效，而不摄入过多额外糖分与盐分。在各类坚果中，杏仁和核桃是糖尿病患者的上佳之选。杏仁富含单元不饱和脂肪，可以降低坏胆固醇，有利于心血管健康。核桃则含有丰富的植物性 Omega-3 脂肪酸，有助于抗炎和改善胰岛素敏感性。其他如开心果、榛子、腰果等也各有优点，它们都属于低升糖指数食物，少量食用不会明显引起血糖波动。需要强调的是，吃坚果虽好，但千万别抱着整罐一直嗑，毕竟过犹不及。最好的策略是以坚果替代不健康的零食。当你嘴馋想吃洋芋片、饼干时，不妨改抓一把无调味的混合坚果，这样不仅能解馋，还避免摄入过多精致碳水和反式脂肪。一段时间下来，你可能会惊喜地发现自己的体重管理变得轻松了，血糖值也更稳定了。最后要介绍的是一种或许不像前面几位那样常见，但在控糖圈子里享有盛名的食材魔芋。魔芋是一种富含可溶性纤维的块茎植物，其主要成分是葡甘露聚糖。这种膳食纤维有极强的吸水性，在肠胃中会形成高粘稠度的凝胶，使食物的停留时间延长，消化速度变慢。简单的说，吃魔芋制品相当于在肠道里放置了一个减速带，让葡萄糖缓缓的一点一点的释放到血液中，避免血糖迅速攀升。魔芋最大的特点就是超低热量、超高纤维。魔芋本身几乎不含可被人体吸收的热量，但膨胀后体积可不小，吃一点点就很有饱足感。因此魔芋常被制成各种减肥食品，像魔芋面、魔芋米、魔芋豆腐等等。对需要控制血糖的人来说，魔芋的这种高纤维造饱特性尤其有帮助。一方面，它可以部分替代主食，让总碳水摄入下降；另一方面，它减缓了碳水的吸收速度。两项作用下，餐后血糖自然更平稳。举个例子，如果我们用魔芋米掺在白米里煮饭，或者用魔芋面替代一部分传统面条，是不是在不知不觉中就减少了热量和碳水？又比如，以魔芋豆腐搭配其他蔬菜肉类做菜，可以增加膳食纤维含量，提升饱腹感，还能丰富菜肴的口感。由于魔芋本身味道清淡，质地 Q 弹，几乎可以和任何食材搭配而不抢味，在享受美食的同时，也摄入了对稳定血糖有利的成分，这真是一件一举两得的事情。需要注意的是，魔芋纤维吸水膨胀，如果吃了很多魔芋制品，别忘了多喝水，避免肠胃不适。总体来说，魔芋可算是控糖饮食中的秘密武器，它让你饱而不胖，饱而血糖不飙，对血糖管理的贡献不可小觑。魔芋作为食材的历史可以追溯很久，在日本，蒟蒻料理已有几百年历史，人们相信它有肠道清道夫之称，能清理消化道，维持体型。在中国南方的一些地区，魔芋被称为雷公槌或鬼芋，传统上常用来制作素食佳肴，比如著名的素鹅就是以魔芋凝胶为主要原料制成的。可见魔芋早就是养生饮食的一部分。现代食品科技更是将魔芋的作用发挥到极致，市面上出现了各种魔芋代餐产品，
如魔芋脆片用来取代薯片，魔芋果冻作为低糖点心等等，丰富了控糖人群的选择。总体来说，魔芋虽然其貌不扬，却是降糖降重的饮食神器。只要方法得当，我们完全可以既感受到饱腹满足，又不用担心摄入太多热量和碳水。这对于需要控制血糖的人而言，无疑是一大福音。好了，以上介绍的6种食物就是公认的高血糖克星啦。它们有的富含膳食纤维，有的能刺激胰岛素分泌，有的含有强力的抗氧化和降糖成分。虽然各自机制不同，但共同点都是帮助我们维持血糖稳定。把这些食物巧妙地融入每天的餐桌，配合健康的生活方式，高血糖真的可以被我们牢牢踩在脚下。回头再看我们开篇提出的疑问，欧洲人为什么爱吃面包却比较不容易得糖尿病？现在答案已经呼之欲出。欧洲人不是有什么神奇体质，他们只是选择了更聪明的吃法和更健康的生活方式。他们吃的是全谷物面包，搭配丰富的营养，饭后勤于活动，长年累月养成了良好的习惯。我们亚洲人完全可以取经学习，并结合我们本身的饮食特色，打造出适合自己的健康生活方式。例如，也许我们不能每天烤面包，但我们可以把白米饭换一部分成糙米或燕麦饭。也许我们工作忙碌没空健身，但饭后10来分钟的走路总是能挤出时间的。我们还可以利用上述几种克星食物，如餐前先喝一杯绿茶，吃几颗坚果垫垫肚子，或者在菜里加点洋葱和苦瓜。这些小改变都会让身体对血糖的控制更加从容。健康的血糖管理绝非一日之功，但也并非遥不可及。只要掌握了原理并持之以恒的实践，让血糖稳定下来其实没那么难。当然，如果已经被诊断为糖尿病或血糖偏高，也别忘记定期监测血糖，并遵从医生的治疗方案。饮食调整与运动是一支强大的助攻，但不是唯一的手段。药物治疗该配合的还是要配合，如此才能万无一失。想象一下，若我们也能像欧洲人那样怡然自得地享用喜爱的主食，却不必担心血糖失控，那将是多么美好的事情。而这一切并非幻想，只要从现在开始学习他们的长处，加上我们自己的智慧与决心，高血糖这座大山我们也完全有能力翻越。总而言之，欧洲人的面包与糖尿病之谜告诉我们，控制血糖的主导权其实一直握在我们自己手中。选对食物，吃动两平衡，再加上苦瓜、燕麦等这些好朋友的助力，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自己健康的掌舵者。让我们一起朝着血糖稳定的目标迈进。如此一来，即使偶尔多吃了几口喜爱的点心，我们也不用惧怕，因为我们的身体已经建立起强大的护糖盾牌。当血糖升高变得比登天还难时，我们就真正拥有了享受美食与拥抱健康的双赢人生。事实上，这和著名的法国悖论如出一辙。法国人嗜爱奶酪、红酒和肥鹅肝，但心血管病发病率却出奇的低，其秘密就在于饮食结构和生活方式的平衡。欧洲人的面包与血糖之谜也是同样道理，只要懂得平衡之道，我们完全可以一边享受美食，一边维持健康。所以下次再看到香喷喷的面包时，不必闻之色变，重点不在于面包本身，而在于我们如何享用它。只要掌握了正确的方法，面包完全可以成为健康饮食的一部分，而不是疾病的罪魁祸首。最后给大家一个小提醒，面对高血糖，请牢记3多3少的原则：多粗粮，少精致；多蔬菜，少甜饮；多运动，少久坐。再加上我们提到的燕麦、苦瓜、绿茶、坚果、洋葱、魔芋这6位控糖好朋友的相助，相信血糖一定会乖乖听话。事实上，身边不乏类似的成功案例。一位40多岁的李先生，原本体重超标且血糖偏高，在学习了上述方法后，开始用全麦杂粮取代精白主食，饭后坚持散步30分钟，每天泡一壶绿茶代替含糖饮料，并在零食中加入坚果和魔芋制品。短短半年内，他的体重减轻了10公斤，腰围缩小了2寸。最近体检时，医生惊喜地发现，他的空腹血糖已经从糖尿病前期降回正常范围。像李先生这样的例子告诉我们，
只要找对方法，改善血糖绝非遥不可及的梦想。